面对男神爱的告白，西渡却说他好像还没有到爱的程度。立晨对此并不在意，因为他爱着的就是原原本本的西渡。要是他的告白可以让他幸福一点，也就别无所求了。西渡感到生活似乎都变得美好了，好像只要和立晨在一起，就觉得自己无所不能。立晨得知西渡和幼林因为击剑都没能参加过校外教学，前辈听说了立晨顶撞前辈的事，告诫他出社会后的道歉都是为了群体的和睦，而不是真的要当事人和解。立晨找到前辈道歉，当着其他人的面，前辈看似大度的不计较了，私下却嘲讽立晨是因为学历低才不会做人，只是个破产的落魄废物罢了。聚餐时，社长说应聘可能又会开始限制学历了，恭喜立晨成了唯一的高中学历记者，言语中不断讥讽立晨的学历。面对狠戳自己痛处取乐的人，立晨也只能选择隐忍陪笑。立晨希望更加努力的表现，让人们不再只看学历，这样其他和他一样的人才能有实现自己的机会。幼林爸给女儿买了礼物，是现在学生间最流行的 CD 播放器。幼林也不再说父母浪费钱了，开心地收下了礼物。作为父母，看到孩子的笑容，付出的一切也都值得了。幼林收到了礼物，但心情却有些难过。他清楚家里负债累累，父母一直省吃俭用，却还是给他买了昂贵的礼物，就是希望自己不必担心，也不需要那么懂事，所以他也表现出很开心幸福的样子。校爸很开心幼林难过的时候会找到他，本想要和幼林告白，却没勇气说出口。这时遇到了班长，他捡到了些旧家具，想要搬去秘密基地。夜晚寂静的校园，细微的声音都变得可怕，还遇上了隔壁学校的偷作电贼。班长将校爸一把推了出去，将几人撞倒在地。争夺打斗时，幼林手举长剑护住校爸，吓得小偷们落荒而逃。校爸将坐垫都还给了同学们，但老师却质问校爸那个时间怎么会在学校，甚至不断责打他，认为就是他不好好学习败坏学校氛围。班长主动站出来，说是自己忘了习题册，拜托校爸陪他去拿的。校爸对挨打已经习以为常，但班长却很生气。班长是一名地下电台的 DJ， 他和听众倾诉自己朋友明明没有做错事，却被老师体罚，说在学校学到的事竟是暴力，可以理所当然的殴打一个人，认为把人们聚集起来，赋予每个人号码，再用壁垒围起来的学校就如同监狱一般。立晨弟弟是班长的铁杆粉丝，每天都会听他的电台。校爸正苦恼该怎么和幼林告白，听到立晨在向杨教练请示，打算周末带选手们出去拍摄校外教学的内容。西渡和幼林得知要去海边，止不住欢呼雀跃。校爸和班长也很想加入，但是不知道立晨会不会答应。班长说他会找到办法。想到周末的海边之行，几人都难掩兴奋。立晨刚回到家，班长就贴心送上饮料，说校外教学就是同学们聚在一起的欢乐，只待幼林和西渡太过孤单了，恳求带他们一起去，却被立晨果断拒绝，并让班长不要养成贿赂的坏习惯。班长并没有放弃，精心准备好大餐。立晨虽然很无奈，但在美食面前还是真香了。班长每天都给立晨准备好饭菜，立晨也难敌美食的诱惑，但突然有天地上却空空如也。立晨找到班长问他是放弃了吗？班长说他是不会三顾茅庐的。立晨觉得班长用家常菜捉弄独自生活的人十分恶劣，班长只好威胁将饭菜消失的真相告诉妈妈。正巧这时班长妈采购回来，立晨也只能妥协。目的达成的班长兴高采烈地来到秘密基地，将这个好消息告知众人。4位少年少女精心打扮，一番摆好 pose， 准备迎接这次旅行。校爸还帮幼林改造了一下造型，获得了一众好评。幼林也称赞校爸是个天才。班长还偷偷带来了家中的人参酒。立晨看到几人的装扮，直接取消了校外教学。几人坐上车朝海边出发，来到了立晨舅舅家。立晨妈见到久违的幼林十分开心，祝贺他在国际比赛赢得金牌。幼林主动介绍西渡是这次亚运会的冠军，而立晨弟弟如愿见到偶像，激动地说自己是他的铁杆粉丝。班长得知他还在念初3，说那就还剩下4年会等着他的。几人在海边嬉笑打闹，立晨刚架好相机就被扔进了海里。玩闹过后，立晨沉静地听着海边的声音，西渡坐在他身边。虽然他没有参加过校外教学，但觉得这里更有趣，因为这里有立晨。立晨突然凑近西渡耳边说一起去买饮料，这举动令西渡小鹿乱撞。3人一起喝着香蕉牛奶，西渡没话找话，缓和刚刚一起洗澡的尴尬。校爸被立晨的完美身材震惊，化身小迷弟一直追着他跑。班长说校爸贪图世上所有美好的事物。幼林这才明白校爸为什么喜欢自己。没有生活常识的几人，洗菜用洗洁精，烤肉用平底锅。无奈的立晨只好自己动手。舅舅还给几人送来西瓜。清楚几人计划的立晨，将班长带来的人参酒送给了舅舅。大家都在给父母打电话报平安，西渡只是简单的发了一句短信。校爸拨通电话，却迎来了母亲劈头盖脸的斥责，气愤他对于倒数第1不痛不痒。校爸只能关掉了免提，气氛顿时有些尴尬。校爸说父母在他很小的时候就离婚了，所以母亲对他抱有比较大的希望。
幼灵安慰他，每个家庭都有烦恼，他妈妈也帮人做保被骗，本就负债累累的家庭更是雪上加霜。西渡很羡慕幼灵的家庭氛围，因为他已经没有爸爸了，而妈妈对爸爸却闭口不谈，哪怕在思念爸爸也只能自己承受。班长没有实质性的烦恼，他时常感觉人生很无趣，但只要和校霸一起，就会发生很多有趣的事。嬉笑打闹过后，5人组坐在海边欣赏着美景。那年在海边拥有了属于他们的夏天，美好的记忆也将这般持续到永远。